这是千千万万万万千千个日夜，是我对你说不尽的思念。你的温柔与我无限的眷恋，哪怕岁月容颜已经改变。我有千千万万万万千千个心愿，穿越人海未见你一面。世界纷繁与我经不起了波澜，你的存在才是一切美好使然。在恍恍惚惚之间，度过一年又一年，春去秋来多少遍，飘落了几片，潺潺流水也无言。我相信故抖音。在心里手牵手，我们不怕跨越风雨中。谢谢你的坚守，扛起明天每一个等候。在心里手牵手，我们不怕为自己加油，感动点亮夜空。消防和兵来了，就感觉心里踏实多了。抖音。抖音。麻烦求救！这牙都碰到河了，不中了，挡不住，挡不住。抖音。21日，河南省气象局官方称，郑州市单日降雨量突破建站以来历史极值。郑州市政府形容这一次强降水为百年不遇。自19日20时至20日20时，郑州单日降雨量达552.5毫米。据新华社报道，截至目前，洪灾已造成郑州市区12人死亡，当地已转移避险约10万人。经请示中部战区批准，已调派解放军指战员730人、武警官兵1159人、车辆60余辆、消防救援队伍指战员6760人次、1383车次、民兵690人、冲锋舟35艘，其他各类抢险装备25784套参与抢险救援。据央视新闻21日报道，郑州联保中心某汽车团某连战士连夜递交58份请战书，奔赴救援一线。请战书上一个个姓名和一个个鲜红的手印，令网友泪目。在评论留言：“有这样的人民军队在，河南一定行。”据环球网7月21日报道，这一消息也传到了全世界，多家国际主流媒体关注报道。打开这些媒体，可以看到河南暴雨现场的画面。俄罗斯卫星网紧密跟进河南暴雨灾情的同时，报道了解放军第83集团军某旅紧急出动，星夜驰援执行爆破分红任务的消息。另一边，在外国社交媒体上，许多外国网友也纷纷为中国、为河南加油祈福。一位有着相似洪灾经历的德国网友说：“希望所有人安全转移，愿当地民众一切顺利。”抖音。